It's you and me, girl, to me. Stay alive. 摇起摩天轮，咪咪，等一下，随随看新闻。第3季的中国好声音8月1号开唱之后，我隔壁这位小雷马上就拿了一个视频跟我说，你一定要看。我想说啊，不过就是一个90后的 OL 美女啊，结果没想到她一唱歌，这位叫做陈冰的参赛者太厉害了，她跟网友讲的一模一样，她是巨肺女王，真的，她真的太厉害了。而且她除了脸蛋好、身材好，然后歌艺好之外，现在据传她身家背景也非常的厉害哦，真的吗？因为传出来她爸爸的身价好像超过150亿的台币啊，好多，难怪现在网络上有一股陈冰旋风，没错。而且最新的消息就指出啊，今年24岁的她，据说已经结婚了，嫁给一个富二代。就后来媒体去问她，她就说没有，我现在是单身哦。哎，其实有点奇怪，会不会是结婚不到一年就离婚了嘞？听起来还蛮不飒飒的。对，但是说真的，在演艺圈要有一片天，除了你本身实力要够之外啊，对，也要有足够的故事让观众们去挖掘啦。没错，那像她就是属于这种的，难怪可以一气之间爆红。真的真的，所以我们今天要赶快介绍一下这位明日之星陈冰，从她最知名的歌声开始听哦。最近有位正妹，她叫陈冰，因为在中国好声音3唱了五月天的盛夏光年而疯狂爆红。因为外表看似娇小甜美的她，巨肺竟异于常人呀。虎哥，我说老规矩，会唱歌加上是个正妹，等于没错，就是被热搜了。当网友们先注意到的是这位陈冰的加油团，哇哦，正妹的好朋友果然也是正妹呀。等等，不是吧，字幕是不是打错了？陈冰的妈妈，这说是姐妹或是闺蜜我都相信啊。除此之外，旁边这位哭得激动的陈爸爸也被网友起底了。生米，原来他可是海南盈达集团的董事长陈嘉欣，在大陆就拥有超过20家分公司，身价更高达30亿人民币。也就是说，陈冰不仅会唱歌，还是个典型白富美，压根儿就是人生胜利组嘛。陈冰其实本名叫陈吉奇，今年24岁，毕业于四川音乐学院。但却有网友爆出，陈冰去年7月早就嫁作人妻，老公傅瑞廷跟她一样是富二代，不仅是电视主持人，还是海南麦当劳的总代理。婚礼排场之大，结婚礼车还是用加长型的悍马礼车呀。但陈冰本人却是这么回应的：“傅瑞廷这个名字你知道吗？”我知道的。两位的关系是？就是不太想提了，对，现在不太想提，现在就是朋友。那你是属于单身？啊，对对对。看来这短短不到一年的婚姻似乎是破局了呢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被大陆网友认为神似范爷范冰冰，被台湾网友认为根本是小香俗圣的陈冰，又有网友挖出来他7年前参加歌唱比赛的画面。哎呀呀，说你是谁，你是吓不倒我的。腮帮子竟然会在7年后自动消失的无影无踪呀。但始终携带着高度话题性的陈冰，不仅好声音的4个导师争相抢人，观众缘极好的他，人气依旧勇往直前，冲冲冲啊，要故意的吧。